哎呦，在野外遇到这种果子，一定要远离它，因为有几颗你就和这个美丽的世界说拜拜了。它就是巴豆，它又叫老杨子，是大戟科巴豆属的植物。它的叶片啊呈卵状，它的果实啊像蒜瓣状，光滑无毛。它常被冠以一泻千里的名号，其实它不像小说里写的那么美，轻者一泻千里，重者真的和这个世界说拜拜了。我们老祖宗啊，为了研究它，可是下了很大的功夫。到现在为止，有很多利用它的好的古方，到现在呢，终于可以造福更多的民众。特别有趣的是啊，有一种动物啊，吃了它不会泻肚，而且还会发福哦。你知道它是什么吗？欢迎评论区说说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